哎，起来了，看看咱们睡这个地方，没有猫，没有人，就我自己呀。这空间是巨大呀。伴随咱们的一宿啊，就是风声啊。这是帐篷车里头，这帐篷车呀，睡觉还挺好，就是风有点大啊。你看那个位置吗？它这是一共2层啊，上面还有一层防雨的，它俩呀一碰就扑通扑通响。它这个车这床可挺好，这个大海绵不软不硬啊，睡得挺舒服。头2天咱们不睡炕了吗？这睡了几天炕以后啊，腰眼子疼，可能是炕太硬了。从小在炕上睡觉长大的，现在还不适应了。这几十年呢，就睡床了，对这个床啊，可能已经适应了。昨天我就特意换这个地儿来了，哎，这嘎睡得挺好，别说。就有一种在这个躺在山谷里睡觉的感觉啊，有风声啊，它不隔音的帐篷，这是缺点是不是？但是回到了大自然里的感觉，你看这扑隆扑隆的，可能女同志要搁外面睡觉有点害怕。哎呦，灯打开，亮点啊！昨天晚上电褥子开始用高温了，哎，后来太热受不了，换个低温睡一宿，感觉是挺舒服。哎呦，这是咱们的客厅啊，昨天晚上在这个桌上吃的饭。9哥现在住一个行动别啊，这么挂的吧？刮风，穿半袖吧，还真有点凉。哎，老高煮点面条啊，咱们吃一口吧。这一头我啥也没干上，这第一刮风啊，第二个咱们要打那个地面啊，村里来了有点事儿，正在协调之中，明天应该差不多能打地面。完了，你说鼓秋啥了？昨天晚上咱住这个帐篷，让风都刮起来了，哎呀，整了一头舞，风实在太大了，这又这么吊绳，又这么压的。这回我感觉能好一点了，他俩去蒸包子去了，蒸大饺子去了。包子又端回来了，熟了啊！哎，宝宝，你离远点啊！来吧，你不吃面食。好。哎，你给我靠边。我嘎不多了高啊！火不算太大，可能是啊。往哪边搁呀？哎呀，小米粥，吃包子，幸福生活。啊！哎，那早上打1盒黄瓜钱吃没了？不知道哪儿去，再炸1盒吧。啊。多少人？10个人。吃过午饭，今天老板没给咱们派活啊。老姨夫领我上山溜达一圈，他说的这山上有路，咱们看看真的路啊，是吧？哦，看看，这就是路体的印儿，这也还有，它是从上面下来啊。这个就是路的通道啊，它基本上啊，固定路线不变。咱下面不有那个水库有水吗？哎，它100%呀，顺着这个路，它去喝水去。板栗可真多呀！哎呀，鹿它也吃板栗吧？你看，鹿粑粑蛋和那羊粑粑蛋也相似，看，是吗？哦，看看鹿的粑粑蛋，哎，城里人没见过这个。嘿嘿，鹿身上都是宝啊，鹿心血可以治心脏病，鹿筋可以强身健体，顺着鹿道爬上去啊。新走的，这刚走过去没多长时间呗？昨天晚上走的啊，新印儿。你看它是2个蹄甲哈，2个蹄甲啊，像猪蹄甲子。你看这个也是嘛，这个土都刮下来了。咱们捋这个印儿能不能找着了啊？看看路。啊，它非常那个灵敏哈。这块都是啥路啊？马路是梅花路啊。
马路是不是啊？这鹿白天的时候应该都在树林里头趴着休息睡觉了。上面啊种了很多果树。哎呀，哎呦，想看看鹿也是不容易。嘿，哎呀，这都是鹿走的印儿的，大铁夹子。这鹿也不能小了吧？鹿群况得赶个大毛驴的大小了。不知不觉已经上来了，这是山的正脊上啊！哎呀，鹿是100%在这个坡的。啊，对呀，山顶上，这边相对来说人少一些，这都是鹿扒的，它搁这趴着睡觉。看大鸡家印，看这树上，这是上甲上的。哦，它杠鹿甲呀、对，不是蹭身的刺挠。哎呀，咱要捡这个大鹿甲也行啊哈，咱们捡个大鹿甲也卖1800的。现在这是有绒啊。老姨夫挺懂，在林区待过，他说这鹿啊得有这么高，你看那脚搁这有磨，看那个印儿了吗？都是那个脚那个尖儿扎的。小时候啊，经常看到那个大人们呐捡回来那个鹿甲，鹿甲要时间长了啊，他们跟它叫苦白。如果鹿甲上要有脑壳啊，他们跟它叫砍脚。具体这个字咋写我也不知道。这鹿的脚啊掉下来呀、可能是2个鹿干仗哈，或者是撞树，我这么想的啊，撞掉了。鹿甲掉了以后，第2天不就长绒了吗？那割那个鹿茸，拿那个小锯儿，我小时候看过啊，咔咔咔咔的给那鹿茸割下来，真长，那要是软乎的，里头有血，好像也治很多病啊，很珍贵的一种药材啊。我这是在养鹿那鹿场里看到的啊。但是这个砍脚啊，就是带那个甲那个脑瓜壳啊，我怀疑应该是让什么野兽啊把那个肉都吃了，这会儿剩的脑壳。咱们往山下走了，鹿也没看着，看着了也就过眼瘾哈，咱们也抓不着它，其实也不敢抓它，我感觉比咱们都珍贵，国家的珍稀动物。但是现在山上野生动物特别多啊，你看这地方有鹿，我怀疑这地方也有野猪啊。鹿有那个毛，是吗？鹿毛没有这么长的，身上没有这长哈，就尾巴毛。那它从这儿来过了吧？对，这种过了完了刮下来的哈，也行。咱们看着鹿毛了，不有一句老话吗？上山都捡着啥了？完了，对方回答：哎呀，毛都没看着。咱们还行是不是？光哪就看着鹿毛了。烧了点水，咱们沏一杯茶。家里的人呐，不知道干啥去了。看看兵哥的大皮卡没在吗？老高也出去了，我怀疑他们几个回饭店了吧？哎呀，这都睡1天了啊！你几个这种睡呀？啊班啊？嗯？你看这眼睛睁不开啊？那就睡吧。缺啊，来。来取过来，来取来，来，哎呦，骄傲的公主啊，家取是。兵哥去荣城了，去买一个这样的集装箱啊，这个是淋浴间和卫生间。哎呀，我来晚了，叔啊和老姨夫他俩已经干好半天活了。这是下水管道，这么转过去，直接就排出去了。这块这个冬天呢，没有冻害啊。不愿意动，哎，埋起这点就行了，不像东北没有1米多呀，管都给你冻掰了。咱那会儿从山上回来，以为他们去饭店了，其实不是啊，他们几个杀鸡类的，逮鸡毛了，那个鸡呀密度太大了，要不杀一部分呐，这个容易生病了，最后啊，人也吃不着，都浪费了。这个差不多，应该就真出的。啊，手套，水箱挪走呗。阴云密布了，天气预报报的呀，有暴雨啊，雷暴雨。所以说呀，明天好像又啥活也干不了了。现在准备吃晚饭了。
我咋瞅像火锅呢？你俩是炖鸡是炖火锅啊？火锅鸡。